你好，欢迎收看《新闻面对面》，我是谢仲。来，一开始为你介绍今天要请到的特别来宾，左边这位，民进党副秘书长何博文。大家好，大家好。民众党前中央委员张义善。5个好，大家好。时事评论周航老师。大家好。右边为你邀请到新北市议员陈伟杰。5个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邱明玉。5个好，大家好。资深媒体人黄阳明。大家晚安。好，那川普当选以后，全世界会变成什么样子？我也不知道，好吧。反正全球各国家的应变小组现在都做出了相关的一些的应变。那尤其两岸之间未来会怎么样？好，那大家会关心这一块。另外，总预算明天是不是真的能够复委呢？拖了这么久的一段时间，那民众的感受到底又会怎么样？好，那当然。大家更关心的一点是，你觉得金华城案办到现在，好，那最新的几个进展，第一个，还记得吗？金华城的土地，然后本来北检呢申请，然后北院，然后扣了以后，然后抗告到了高院，高院以后发回说，哦，那这个你们再考虑一下更裁以后，北院再裁一次还是扣，而且重要的是，大家看到了，包括在裁定书的一些内容里面直指柯文哲收贿，这是在裁定书里面讲的哦。那甚或连前金、甚或1500都摆在这里面，那到底法官、检察官看到了一些什么？为什么会做这样的一些的裁定？好，那除了这个以外，大家看到包括蔡壁如酒店约谈，今天陈佩琪2度被约谈，这所有的一些又象征一些什么呢？案子真的是越办快到尾声了吗？如果真的讲起来的话，一善是好，你说所有相关一些人。蔡壁如昨天约谈，然后包括今天陈佩琪今天去约谈，然后大家就在讲说，为什么要约？包括像陈佩琪他自己也出来跟你讲，他们家的钱虽然他在处理，所有来源还解释给你听啦。对，我要讲的是柯文哲生命中最重要的4个女人，有4个里面有2个已经被约谈了，一个叫蔡壁如，一个叫陈佩琪嘛，另外就是黄珊珊跟柯妈妈。最后会不会约谈这2位我们不知道，但是现在最重要的是蔡壁如跟陈佩琪都被约谈，陈佩琪还被约谈了第2次约询嘛。蔡壁如的部分当然是针对所谓的392到560这一段嘛，392到560从2017年5月市长室开始才是都发局要去研议之后。蔡壁如就收到朱雅虎的陈情信嘛，也多次的约谈了跟所谓的都发局局长林周明一起来对于所谓如何解套这件事情来做研议嘛。那果然在2018年的1月，都发局依据了监察院的报告纠正来做了560的核定嘛。而这一段里面陈情信里面非常关键的一句话叫做无私且无偿的彰显你的贡献嘛，到底有没有贡献啊？我们就要看最后蔡壁如跟检联做约谈之后的那个证据到底怎么写嘛？另外就是2020年的210万7个人头的部分，朱雅虎也有坦诚说他传给了3个人，一个叫李文忠，一个叫做那个秘书长，另外一个就是蔡壁如嘛。这3个人他说告诉这3个人，就等于是告诉柯文哲嘛。所以这是第2段蔡壁如有关的部分。第3段当然是周刊也有报道过，所谓的蔡壁如在2020年的10月的时候，突然间说。有人朱雅虎说沈清清愿意付给蔡壁如蔡姐薪水嘛？那时候明明就是立委，为什么要付给你薪水？这也要蔡壁如去作证才知道嘛。而最关键的就是2018年的这个所谓无私跟无偿的贡献，到底有没有相关的政治现金进到柯文哲的口袋里面？就要牵涉到陈佩琪在2018年，他有说了，他剩下大概260几万嘛，但是我们一直说那一年的选举本来应该亏损啊，为什么还可以有200多万汇到所谓的私人的账号里面嘛？这个东西陈佩琪就必须来证明，而陈佩琪必须证明今天的约谈的陈佩琪也有所准备，跟第1次不一样。为什么呢？他找了一个律师事务所，这个律师事务所还是黄珊珊介绍带他去的，叫做拉斐尔国际法律事务所。这个国际事务所非常有名啊，因为他办过26年的检察官经验里面，办过陈水扁家族的洗钱案嘛，所以他有相关于检调如何去查洗钱的这个经验，所以会告诉所谓的那个陈佩琪，如果你被检联问的时候应该怎么回答嘛。而且不只是说他去这个国际法律事务所这拉斐尔国际法律事务所询问而已，今天他去的时候还带了一个律师，这个律师叫王伯正，非常的帅，站在陈佩琪旁边。
可能随时都要准备，因为我们都知道证人不能带律师进去嘛。那证人作证的时候，随时可能被转成被告啊。如果一被转成被告，你就说那我要请我的律师嘛，那律师就在外面等嘛。所以这一次陈佩琪说真的准备的非常充分，在之前有经过的相关的询问啊，这中间他有所谓的律师陪同，另外就是说到最后事实上是未被列为被告一样是撤回了哈，所以请回，我们现在不能讲撤回，请回去，而且请回去的时候谁去载的？又是黄珊珊啊，所以大家都在问，约了蔡壁如，约了陈佩琪，黄珊珊呢？我帮那个林涛问一下，为什么黄珊珊到现在还没约完？没办法，他就是立法委员嘛，立法院毕竟有保护伞，但是黄珊珊的责任重不重？当然重大，对于柯文哲的影响力，更是在金华城案里面影响的力，我们就可以看到那展现嘛，包含3场的便当会，金华城案见完柯文哲相关人士见完柯文哲之后，也去见了黄珊珊。黄珊珊没有否认嘛，表示他对于金华城案非常知情，而且他在事后用了所谓都市计划法第24条去帮忙所谓的金华城案的图利罪的部分在洗白嘛。我就要问黄珊珊，那你在2020年的时候有没有用同样的法律告诉柯文哲说这个可以？如果你有，你就是共犯哦，你就要在法庭里面，我没有说你一定有犯罪，但是你要在法庭里面去辩驳说24条是可以的嘛。如果你2020年就告诉柯文哲这件事情，告诉都发局这件事情，告诉法务局这件事情，你就是要变成是里面你有参与者嘛，你有参与到图利的这个部分，你应该去被约谈，但是到现在没有被约谈。另外在关键的是2023年的所谓正式现金案的金流的部分嘛，它是整个柯文哲竞选团队里面，陈志涵、李文忠，我说真的啦，都没有选举经验呐，都没有打过大型选战呐，只有黄珊珊他自己身为候选人打过市长选战，他身为辅选的人员，他打过宋楚瑜的总统选战，所以整个竞选团队的核心，你身为总干事，而且你是有打选战经验的，你怎么可以任由有假人头来捐款？有匿名的大笔的匿名捐款发生，你用假发票去做所谓的福报的支出，你用党工的人头去报了所有的薪水，这些3个假，你查了6个月的所谓的竞选总部账，你到现在跟外界还是说明不清楚，而说明不清楚的情况下，现在在检联在查，你难道不应该问当初的总干事黄珊珊吗？这为什么大家都质疑？为什么约了蔡壁如，约了陈佩琪，到现在为止还没有约黄珊珊的原因 ？OK， 刚才一찬有特别提到，因为陈佩琪今天被约谈的过程，那有带一位律师同行。你只要长期看我们节目，你就知道我在节目里面讲过很多次。其实我们当律师的，因为我们都有过这样的一些经验，你最不喜欢这种事。你觉得检联用这样的约法对陈佩琪真的是比较善待吗？我持保留态度，不一定。我们最不喜欢的就是当事人被约证人。然后拒绝不能说谎，对，因为证人有伪证罪，7年以下有期徒刑。我先用证人约你来，然后来了以后呢，你讲的每一句话，那检察官都会先跟你讲那个证人具结文，叫你先签，你就知道，你搞不好本来的案子，如果你说了谎，你再多加一条伪证罪，再多加一个7年以下有期徒刑，我莫名其妙，好，你就是证人，你就据实陈述。其实我如果拿你当被告问，我把所有该问的全部问完了。然后最后就来一句那看完所有的卷宗资料，还有刚才那个过程，我觉得你犯罪嫌疑重大，我现在告诉你，你现在转为被告，那我现在告诉你的权利，好不好？你可以请律师。然后这时候门打开，我们就进来了。我们进来以后也是一脸 get 塞饼，为什么？你问都问完了，那我现在是要来干什么？然后你就把刚才那个再问一次嘛，然后我们再来帮他做答辩。有很多时候我不知道今天陈佩琪为什么要找律师去。如果照媒体前几天报道，还记得吗？他们到事务所去咨询过，就你相关该问的一些事情，那你大概都问过了。你总不会到今天，然后还要再请律师在旁边车上，再一路坐车一路问，还有什么没问？很少有这种事吧？带律师某种程度心里面有一个准备，万一我被转被告，律师随时可以出现。一定是有这个心理准备，要不然没有人没事带一个律师。各位，你以为律师这样出来，都跟大家一样去逛街，然后这样的吗？不是啊，有很多是算钟点时数的，好不好？那你这样一下出来，所以是不是陈佩琪他心里面有这样的一个准备？
OK， 那律师陪同，然后发生这样，大家进去。可是今天当然进去以后还是一样，那请回，好不好？请回还是维持证人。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到底检方要查的是哪一段？是前一阵子陈佩琪他自己讲的他们家金流的一些的部分，还是刚讲？因为他找的事务所本身专长是在包括洗钱啦、反洗钱所有相关的这一块，所以到底为什么大家会在这方面做一些的琢磨？好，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小雨，其实这个是第一个。陈佩琪的这些钱，包括他 ATM 什么，那时候我们讲过很多了嘛。那一定是要问跟所有的金流有什么关系？但今天最瞩目的应该是这一块嘛。我想很多媒体大家都看到了，简书培议员他不是有讲说，哦，好，是不是有所谓的那个裁定书里面的一些的东西？这里面特别提到，因为我刚刚一开始就讲金华城土地北院跟裁，他还是裁继续扣。然后扣押以后呢，在这裁定书里面直接写，沈进清叫朱阿虎领衔7个微金集团高阶主管，每个人新台币30万、210万。他写作为柯文哲跟沈进清契约违背职务行为贿赂的前金。然后沈进清在于犯罪嫌疑人柯文哲完成上述违背职务行为，也就是有560扩增到840，容积楼地板面积，交付1500万给柯文哲收受后，作为部分汇款。我这边可以直接告诉你，因为这是简书培议员说，民众党难道要说法院裁定书是科幻小说吗？这一份，你大概就可以把它看成检方未来起诉书，大概就是这样。我这边可以直接告诉你，因为这是简书培议员说，民众党难道要说法院裁定书是科幻小说吗？这一份，你大概就可以把它看成检方未来起诉书，大概就是这样。OK， 所以里面有几个重点。第一个，最起码检方跟这个裁定书把210万视为前金，1500万，显然他们在这里面他认定就是有，而且他觉得后谢不止1500，因为他用部分，这个问题如果这样的话，对他们来说大概就比较大条。对啦，金价就假来的哈。对啊，那我先讲2个部分，一个是陈佩琪的部分啊哈。那陈佩琪今天就找了这个律师嘛，当然我们一开始也是有疑问啦哈，就说因为这个律师一定不可能是义务陪同他去啊，说不定人家支持者啊，对不对？很有热情啊，我听到你的冤屈，有可能。但我们觉得只是没有钱的问题嘛。对，我们觉得可能性很小啦，所以他就是陪他去啊。当然，刚刚这个律师讲的就是说，这个有一个安心啦哈。那万一他到时候这个证人转被告的话，门打开来，这个律师就可以来了嘛。那但是看起来就是他没有，我们的消息说他没有委任他，那等于说他今天就是算钟点的，3.5个小时就算4个小时嘛，对哦。好，那这样我不用委任啊，因为我还不是被告啊。对，所以他不用委任啊。那所以他证人他为什么还要找律师去陪同呢？那就是去陪个安心嘛。对，因为委任会发生在什么时候？一般来讲是这样了。OK， 你是证人，然后你去，然后我是律师嘛，然后因为你不是被告，没有的委任，OK， 然后等到如果真的发生证人转被告，这时候我进去以后就当庭委任。所以赔真费买个安心，可以这样讲。那我还在继续第2个点啊，就说前天他被人家发现他是去长沙街的那个反洗钱的那个律师事务所，他律师事务所里面有4个律师哦，我有研究过。可是他当然就是除了庆启仁之外，就是这一位律师啊，这位律师很妙啊，他在他自己的这个脸书上面啊哈，他就直接写说他的擅长什么，擅长刑法里面的吸金啊跟洗钱啊。吸金跟洗钱，那所以你看他这个去庆启仁那个是反洗钱的防治所嘛？因为刚刚这个义山有讲过，就是说他是当时扁案的这个专家，很多人说他是老师的老师啦哈，他研究洗钱的这个防治之后回来再教导这些检察官，等于说他是老师的老师，然后再加上他又找了这一位专门针对吸金跟洗钱的这个部分来做他的这个陪侦律师的话，哇，那到底陈佩琪啊对于洗钱这一块，他到底是多心有不安呐？哈，大家在揣测这一块，那当然了。我今天大部分的媒体是报道是说，陈佩琪他是用政治现金的这个证人的部分啊，目前为止还没有讲到说他跟金华城有相关的一个关联，所以他是政治现金的这个证人。3.5个小时之后呢，就请回了，那也没有移讯到，也没有这个到这个地检署来复讯嘛。那所以就说这个陈佩琪刚刚有讲过了哈，他政治现金其实不只是政治现金，因为从刚刚我们一路在讲那个 ATM 就不要再讲了，那还包括他商办啊，商办当时4300万，这个也是他去牵线，他去买的啊。那只是后来名字是柯文哲，就橡皮图章签一签嘛，对不对？那另外你还有保险柜的100万，这码
这个也没有说清楚啊，对不对哈？那还不止这些，你还包括了他也曾经说过他自己是管钱的人啊哈。那他管过多少钱呢？好，这个包括从2016年到现在啊，总共高达1628万。这我们之前讲过，有什么父亲给他的啦哈，有母亲继承这边来的啦哈，还有他自己的退休存款有500多万啊，那父母继承这边也有535万。另外还有2018年的这个选举补助款也到了230万。柯文哲的薪资有171万。那最令人匪夷所思，我们也讨论过很久的哈，包括柯文哲2023年的演讲、通告费、车马费哦，还有什么这个亲友给的钱呢、这边也高达164万。好，那就说这些相关的金额啊，看起来这个都是这个廉政署想要厘清的部分嘛，大概界定这样。可是我也还有一个大家想要好奇的是说，你包括 USB 解密哈，像我们现在。包括那个谢国良的200万，如果你没有去入民众党政治现金啊，这些钱到底去哪里了？还有啊，包括这个大善人啊、沙爸版啊，还有这些政商一个500、300的啊，这些钱到底去哪里？啊，陈佩琪到底知不知情？所以啊，如果他知情呢，所以我觉得这个还蛮相关的啦哈。那今天雪上加霜的是说呢哈，包括这个之前不是那个鼎岳去提那个抗告土地的抗告，后来他就是短暂的赢得了胜利。那今天这个北院就又裁定说这个要扣押了嘛？那你想想看今天这个是鼎岳这个法院的裁定，就是因为鼎岳的抗告，那法院再度裁定嘛。那法官也相信检察官的说法，认为就是说包括朱雅虎这些人7个人210万当中，这是钱金那另外呢，还有这个所谓1500万微金小审1500万1500，这个是部分的贿赂，你可以说它是后谢。那你看2个案子，包括柯文哲延押的部分大概也是跟这个有关，然后再加上这个土地的部分，法官也相信，所以基本上就是说，我们从这蛛丝马迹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检察官拿出了证据啊，看起来是蛮板上钉钉的，然后会让2个这个延押的法官，还有包括就是说这个土地扣押法官，他都相信说你这个有钱金跟贿赂的一个事实。那我觉得更进一步还可以解读说，为什么到现在还不起诉？因为今天这份的这个裁定书里面讲说，这个1500万叫做部分贿赂，那部分贿赂就代表说其实不止1500万啊，那是不是还有其他多少的金额，还有多少的人？那是不是留待检察官还要再一一的去询问？所以这个也是解惑说我们为什么到现在还不起诉的一个原因。OK， 不过现在看起来所以讲好了，只要你没有看到的，当然都可以叫他是科幻文。是，包括我到现在，我这2天在节目里面大家讲到那个市长室，说到市长室那一块，虽然易善在市长室待过，然后跟大家解释说那个格局大概是怎么样，有没有电梯啊什么，可是平心而论，你还是会觉得。太离谱 ，OK？ 那除非真的到最后你看到有证据资料或什么，你才会相信。所以民众党会跟你讲很多嘛，包括讲陈佩琪的事，包括讲柯文哲的事，包括讲所有那些过程，他就告诉你就是科幻文啊，他就是这样。但这个裁定书出来，对于包括所有那些相关过程，是不是真的要解释起来就会比较麻烦了？我们之前对于这个他在办公室里面收贿这个事情，坦白讲，我们不知道是真是假，反正媒体有这样披露出来。但是我觉得，当然很多人听到会觉得瞠目结舌，那个地方你敢在那个地方竟然这个收了1500万那我们先不论这一部分，至少那1500万，当时说1500万看起来像是下午3点有约，这个已经不攻自破了吧？200万也不是凌晨2点吧？所以这个部分慢慢的1500万那个可能就是行贿的钱，200万这个部分。这个谢国良这个部分也是有后续有没有蛇银压灯的这个部分要去厘清，所以我觉得这一步一步看起来，感觉这个案子是那个今天不小心披露的这个法官的这个裁定书，坦白说，我觉得它有一点像是起诉书的草稿了，就有点那个感觉，不是一定是这样。我跟观众朋友大概解释一下，起诉书检方要申请土地扣押。一定是检方有一个申请状，它里面把详细的内容，为什么那犯罪是什么什么的，好写完，然后附相关的证据、卷附资料，然后法官依照这个，然后起来。所以各位你看到那上面有写“经查”2个字，就是法官看完所有这些，他查完以后，他觉得是这样。你如果是检察官，我申请土地扣押用这份，然后我要起诉，我难道另外再重新写吗？不用啊，他的基本款，我跟你讲，他的基本款就是这个样子啊。起诉书，你现在等于你看到了。起诉书的基本款，所以我自己也感觉这个很像就是一个草稿的方式形式出现。那我觉得回归到就是说陈佩琪本身我觉得刚刚好我们去看陈佩琪跟柯文哲，柯文哲他是市长，他公务人员嘛，是他的收入多少其实清清楚楚嘛。陈佩琪刚好
他也是公立医院的医师哦，是他的收入，而且他听说他还领不开业奖金。换句话讲，他的收入也很清楚。今天假设陈佩琪他是做这个医美啦，或做这个减肥的啦，我这个医美这个收费这个30万、50万或100万，这个每个人各自行情好不一样，收入高低这个很难讲。可是刚好他就是公立医院的医生，又不开业奖金，好，那所以。他们两个的收入其实不难查，一调查起来就清清楚楚嘛。那你扣掉他们讲说依法申报的相关的这个所谓的政治现金扣掉之后，那他们有多少钱是清楚。可是起人疑窦是怎么样？陈佩琪前后利用这个所谓的这个 ATM 的存款 ATM 理财，总共搞了60次，这60次每一笔都被掌握住。我先不讲说啊，他这个是他的理财方式啊。总之，你这个过程中有分2个阶段，一个阶段是在金华城便当会的时候，另外一个阶段刚好是在840确定以后，刚好这2个阶段你陆陆续续密集的存了那么多钱，而且这个检方是一笔一笔查得清清楚楚。第一阶段检方都替你罗列出来，总共有157万。第二阶段有462万，都是大概10万或10万上下这样去存的。我请问，在座哪一个人会是这样的理财方式？第二个，你的钱我都讲公家医院公立医师的这个收入很好看哦，你这些钱到底多出来是从哪里多出来？你不要想说，哎，这个没有多少钱啊，几百万。对柯文哲现在看起来。这个可能图利高达111亿，最保守估计的金额，可能这是小钱。对柯文哲现在看起来，这个可能图利高达111亿，最保守估计的金额，可能这是小钱。可是对一般民众来讲，你不要忘了，之前有个台北市议员万华区的童仲彦，一个3万块、5万块，就关了3年。所以这个任何一笔钱有任何的一个闪失，坦白讲，你都要交代清楚。结果我看起来就是说，检方现在把这个部分都罗列清楚，也找陈佩琪来确认的时候，那他昨天当然，他一方面他自己可能也觉得说。可能这次万一啊，这个被转为被告之后，那可能立刻要请律师。但是我觉得，就算他昨天没有被当庭转被告，他里面有没有办法清清楚楚交代这些钱，我都觉得是个问号。或者检方侦办过程中，他有没有怎么样的一个这个侦查或调查技巧，我都觉得这个保留很大的空间。那总之，我觉得这件事情离这个真相已经越来越清楚。当时只是说啊，巩固了这个图利罪。我看现在连这个收贿啊，违背职务收贿这个部分，恐怕也越来越巩固了。因为违背职务收贿、图利，大家都现在中华民国的所有的国民，对于大概相关的法令，大家都非常清楚了，好吧？那透过政论节目，大家再一次从前面大家学了统计学，然后后来学了宪法，现在大家学了包括刑事 ，OK？ 那图利罪5年以上，还有毒根，还有冷钱包，还有冷钱包，科技部分，图利罪5年以上，如果是违背职务收贿的话，10年以上 ，OK？ 最重无期徒刑。而这一切铺陈到现在，我就问一下。因为你会注意到，包括民众党的朋友会跟你讲说，有没有金流嘛？对，没有金流放人嘛？然后你把他延押了，然后现在开始入办。可是当这份裁定书里面写的这些，甚或你现在可以知道，检方大概掌握的是这个样。所以对于不管柯文哲在辩护上面，或是他的还像民众党一些朋友，现在还要出来讲柯焕文要怎么讲这一块这样的一些东西。沈进金哦。连过程当中，沈进金申请抗告，然后结果他提抗告不是被驳，对，法官里面也讲说，没有啊，我觉得你好得很啊，就是那个过程当中，感觉上你坐轮椅或什么，可是媒体也说看到你，等到侦讯完以后，提讯完回去，你就可以走着上囚车，就是这些所有的部分，本来这块土地押对沈进金非常不利，后来见一线曙光，现在又没了。所以对于他们来讲，主要的2个人嘛，一个柯文哲，一个沈进金，看起来现在都碰到麻烦了。他有说他翘2郎腿了。对，他说你脚都变色了，你怎么还会翘2郎腿？还可以大战检察官，脚比较舒服一点，不一定。没有，他说他脚都变色了。好，所以我会觉得说，其实我们一直以来都有，我们也会觉得很奇怪说，当然民众党他一贯的调性就是几个，第一个他认为说这是科幻小说。那他其实我觉得民众党应该可以针对某些部分适时的把它提出他的一个证据来推翻，因为说真的。
刚刚讲，我们节目也谈论很多，对于这些金流啦、钱啦、几次啦 ATM 讲太多了。那到底整个民众党在整个过程中，到底有没有提出相关的证据？我觉得他目前的这个一贯的做法就是，这是科幻小说，而且都是你们自己杜撰的，而且呢，就是把这个柯文哲呢，可能比较影响这个政治犯、良心犯的一个状况。但是呢，就像刚刚小虎哥讲的，今天的这一个裁定书出来之后，让他会觉得说，确实好像有这么一回事，而且包含昨天这个律师的这个联合声明稿也相对的保守，大家觉得说，照理来说你应该律师的声明稿，如果会认为说，因为我们都会认为说，不管是在工地或在市长室的这样的一个行为都是非常的荒谬的，你应该直接来驳回或者直接来驳斥，但是他确实是说这个东西要依照无罪推定那我们还是尽调这个调查清楚，所以就是说。依照他们的律师的作为转趋保守，然后今天这个东西呢，裁定书的揭露，看似就是说，目前至少觉得检联就是把它认定，刚刚提到，不管是这个210、1500也好，都是他的一个不法所得的一个项目之一。我觉得我可以这样问，当然我必须要提醒所有的观众朋友，就算检方用所有的这些东西去起诉了柯文哲，不代表他有罪。OK， 因为要不然。官司1审、2审、3审要干什么？就那个时候是要正式打法院的官司，可是总是表示检方有他一定的道理，他要去做这件事。你刚刚讲的意思是说，你觉得以民众党不管黄国昌总召了或者什么，某种程度不要一概的推翻掉所有的事情，对，针对一些，因为总要有一个心理准备吧，是万一被起诉，万一一审被判，这些。不能一个党整个都下去吧？对，没错，就是说刚刚提到，他们现在一贯就是说这是科幻小说。刚刚小哥提得很好，就是如果说慢慢的这个资讯揭露越来越朝向大家所想象那回事的时候，你民众党的未来何去何从？过去你是说你超越蓝绿，你觉得蓝绿都是一堆垃圾，那你现在如果你也面临到这样的一个问题，而且又是跟这个汇款或者说这个图利或者说贪污有相关的，那你未来你这个白色的政党你要如何自圆其说？他应该去考察北院北检都已经考察过了，接下来就考察北院。OK， 我们来建议吴宗宪。但杨敏是，你有没有发现最近从那个严押庭法官的裁定到这份裁定书，法官的用字遣词都超那个严押那个是非常凶，然后这个现在看起来也非常直接，而这所有这些直接，虽然我就讲那个过程当中侦查不公开，一直是民主党朋友一直讲说要不要查，现在是进检还是北检在办案，侦查不公开该查那是一块，但是要不要很认真的面对这些东西，如果当他一步一步被证实的时候，尤其我觉得最伤的一块，千万不要是真的，就那个市长室那一块。那个太严重了吧？那个匪夷所思，是不是？匪夷所思。大家资深媒体人想到都会觉得是这样啊。但我觉得，如果今天比如说，当然你知道，我们看一个案子从检方的角度来看的话，他就是我第一个，我认定你有罪有问题嘛，那我发现有哪些事证可以佐证你有罪？好，第一个。朱雅虎跟我说，那个7个人210万，如果今天朱雅虎这7个人210万是在市长室交付，有没有可能？有可能啊，有可能啊，因为他们认为是政治现金啊。有没有可能？他们说张哲阳，你交给张哲阳，后来张哲阳就交给这个什么党部，就变成政治现金了嘛。我觉得这个部分，我觉得这个东西如果在这个市长室交付，我觉得有可能，有可能，因为站在比如说，如果你现在站在柯文哲立场，这是政治现金，他也许不认为这个那是所谓的跟金华城有什么关系？对，我说如果今天柯文哲他要辩护的话，他一定说这个跟金华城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对他觉得无关，因为这个地方你才找到我嘛。毒贩在警察局里面交易毒品最安全。可是你说如果是想要赶，如果是像郑文灿那种案件你要带一个500万的行李包。然后呢，进到哪边去？那个就很明显嘛，因为那个东西太大了。500万如果用1000元钞是8公斤，1500万是24公斤的东西，你不可能藏匿。那你有一个人，不管是朱雅虎还是谁带了一个很大很大的包包，然后在市政府里面走来走去。不要忘记市政府不是没有那个直达市长室的电梯，好不好？你要从大楼1楼走进去，然后呢要去坐电梯，电梯到了之后呢，到市长室那一层楼还有一个警卫说到市长的区域，我要去市长室，你都要带一个很大的，会经过很多个关卡。那这就是说，如果今天是1500万的汇款要交付在市长室交付，我觉得那个就很难想象，我很难想象。所以你说像这个，比如说郑文灿的案子，就因为白手套有带一个大包包被这个监看到了，被录影了，所以
这个检调才会去问白手套说你们带的是什么东西，而他认了那是钱。好，那现在这一个部分哦，即便是这个所谓的法院是扣押土地的裁定书里面提到这一段，可是你注意看，那个1500万的那个部分是空白的。我所谓的空白是说，除了讲说沈庆金在这个事情之后交付1500万，可是没有时间、没有地点、没有详细部的内容，跟前面的那个朱雅虎哦分7个人，那个连手段都有，两个其实是不太一样。我觉得那个在这个检方哦。查这个犯罪嫌疑的时候，它有程度上的差异，也就是说，朱雅虎这份感觉起来，那个检方掌握的资讯比较多，而后面这个1500万哦，感觉是目前检方就是可能就是说啊，因为柯文哲有记载一个什么1500是什么沈庆金小沈哦，或者怎么样的，可是目前那个我讲啊，如果今天人事实地物金额多少，在哪里交付，什么都掌握了，真的就起诉啦。但是这中间有一个地方要讲。因为如果要是太空白的东西，法官可能不会用这一块。我的意思说，如果这样法官，我是以正常检方法官大家各自在看这个案。我如果是法官，你送上来，你告诉我这个是后面的后谢的汇款，我会跟你说，那为什么？为什么他是这个是后谢？你总要说服我啊，不能你说对那1500万是部分汇款我就接受啊。对，可是我说这个跟前面我讲，跟210 7人210，每人30万那种，讲得很详细啊。好，可是跟这个所谓的审计，如果你今天就是那个122什么202211011500小沈庆金，如果就凭这一句，你就法官就认为说，对，有问题。那我认为检方一定还有一些佐证的资料啦，一定还有。那但是我说，在这个描述的过程里面，到底它代表的意义是什么，以及这个包括为什么柯文哲律师相对保守等等的，这里面一定有很多千丝万缕。杨明，你也觉得柯文哲律师有点保守？是保守，那个过程是保守，对不对？就是如果一般人大家讲，当然你不要跟那个民众党的声明的态度比，要民众党的态度一定要非常非常强硬。可是律师照理来说，应该可以再强硬一些些。因为如果因为你注意，他框的标题是说市长是交付汇款，对他特别框这个报道嘛，可是他说是要有检调继续查证嘛。对，那。如果今天就没有这回事，你就说没有啊，是吗？绝无此事啊，子虚乌有啊。可是那就表示他们在这个所谓的辩护的过程当中，应该有接触到类似的资讯，但只是说他们在这个阶段他不能讲太明。当然，当然，否则某种程度可能也违反侦查不公开。好，那既然讲到侦查不公开，就是一样啊。我们刚刚这个小玉姐讲的那一段，就说法院扣押土地的裁定书，好，现在流出来，我跟你说会有问题啊。我说的问题是。经手的公务员会被查因为这个案子不管是比如说法院裁定交付北检，北检再去传给比如说地政事务所或者哪边要去扣押，我们侦查不公开不是只有约束检察官这个什么法警这些人，还有叫做依法在这个侦查程序依法执行职务的人员，对，也就是说这些扣押，我跟你讲。简书培贴这个东西那个松山地政事务所有人要招了啦，有人要招了，这个可能会牵扯到所谓的刑法的泄密罪。有人要招了，这个可能会牵扯到所谓的刑法的泄密罪，乃至于可能会有所谓的公务员会有行政惩处，都有可能。如果所谓的政风都会开始调查了。那当然最近还有人讲到那个什么反洗钱反洗钱这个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是我们叫做全球反洗钱认证的机构，他们有一个 CAMS 叫做反洗钱认证师，那位庆启仁这个陈佩琪去找。这个庆启仁检察官他以前是检察官嘛，他在检察官的时候他就得到这个的认证。OK， 当时是中华民国第一位司法官得到这个认证。但是我有去查一下这个认证现在台湾大概有1300多人。那但他不是认证一次就终身认证每3年认证一次。所以你知道吗？2020年的时候，我有查一下以前的那个新闻资料。2020年的时候，台湾有2000多位，现在还比较少，为什么？可能就是因为过期了，他可能转职或者什么，他可能就用不到了他可能就没有再去用。但是目前比如说包括像庆启仁的检察官，他的机构，他成立那个拉斐尔的那个顾问公司，也包括去上这个课程，他也包括可以去训练去上这个课程。OK，既然讲到这一段，好，我就再跟大家讲一个，中华民国其实从阿扁那个时候，其实后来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有跟包括国际洗钱防治有一些合作的一些的关系。那后来我们在国内，包括银行或各方面都有防治洗钱的一些。
中华民国第一任的防治洗钱的代言人是我。哦，对，所以那个时候我知道，大概政府对于这些，包括银行、包括各体系之间，在防治洗钱的过程当中，做了很多的一些努力。OK， 好，可是这件事情为什么大家会一直这2天突然焦点摆在这？伟航，对，因为陈佩琪找的律师事务所，对，因为这过程当中讲到这些剩货啦。有人在讲说，好，你说像欠钱人检察官，他在阿扁那个案的时候，这几天大家都知道嘛，他还包括飞到新加坡去，因为我们要跟国际之间做很多一些合作，所以有人讲说，其实他大概是最清楚国际之间防治洗钱或是金流啦，所有的。有人因此，那也有媒体人就在讲说，这个过程是不是表示，会不会检方也要查的是包括海外金流，包括所有这些，是不是都摆在这个里头？那陈佩琪除了你看他说今天约谈以外，这2天他也到北所。到北所外面，然后拿柯文哲的娃娃，然后讲说很想他，因为接应该满2个月嘛，理论上2个月夫君应该回来，结果你们还压着我老公，什么意思？好，那在讲陈佩琪之前，我先来更新一下最新的状况哈。我在讲刚刚这个地院裁定书的脸书文章底下已经出现民众党的网军了，然后呢，民众党的发言人徐千晴也已经率先打出他们的反击了。他们怎么反击呢？他第一点主打把不应该公开的资料公开，违反侦查不公开、证实党、检察、媒体一体，还害到松山地震，这是第一点啊。第二点，他认为出示的是检方申请扣押的理由啊，把它当成整个法院的裁定书啊，这个以小放大不行，这个是笨啊。第三，自己发文之后砍图哦，就像我们一样不能讲那张图啊，这个是心虚啊，这是他们的立场。就是他们还是坚持就是这个东西不是真正的金流都不是证据，那个都是检方一样，大概还是司法迫害的基调但我们就还是要反问一下你们怎么知道的？你怎么知道那是检方申请扣押理由是？你怎么知道的？对对他们经常会有一个讲出来之后，大家会想，你怎么知道？因为提醒一下，如果照刚伟航讲的话，因为连他们的律师。看的所有的东西不能跟任何人。为什么这几天学姐要一直跟你讲说，我也没跟律师联络过啊？我公堂之上假设一下又何妨？他就只是这样啊。对，谣言嘛，他没有办法跟所有人联络。是对，所以现在就是他们所做出来的全是这样。那个不是真正的裁定书，那个是理由书，是检方东西，不是法院东西。翻成白话就这样。但一样，我们都问你怎么知道？你怎么知道是松山地震泄的？我们是合理推论嘛？那你也是合理推论吗？还是你的律师还是谁不知道？好，那当然拉回来陈佩琪的部分，就是民众党他还是继续买单呐，党本身应该还是继续走原来的这个路线，就司法迫害的路线。但陈佩琪呢，刚才讲到了是他在2天前，大家其实都在关注美国总统大选的时候，他跑去北所坐在外面，所以大家比较没有注意到这个新闻。他在这个所外，当然就是。一样，特别是营造了一个情境，说要讲小故事，然后就抱着柯文哲的娃娃，就在这边讲了一个柯文哲的戴眼镜的故事。戴眼镜的故事怎么样？就说柯文哲近视很深，有时候吃饭会把眼镜拿下来，会找不到眼镜，都是我帮他找眼镜。那现在在北所不知道谁帮他找眼镜，大概只有法警可以帮他找眼镜吧。故事讲到这边就会打断，然后他说我没有要串供在讲这个是跟串供无关的小故事。当时。有访到这个的媒体记者是满头问号，这到底是在讲什么？对，但为什么要特别去抱了一个娃娃讲这一段？表示柯文哲有多需要他。对，当然这是柯文哲羁押2个月嘛，来这边有个纪念仪式也是合情合理。但是与此同一时间，很快就传出来，到了特定的地点，跟黄珊珊一起去见了反洗钱的专家。原本还在传说，哎呀，是不是子虚乌有，又在编科幻小说、武侠小说？不是。第2天立刻，该公司该事务所的律师就以好朋友的身份一起陪同前往这个廉政署就是基于关心的立场，就是反正他要强调都没有委任没有委任关系。好，这样子的这个诠释，大家相不相信就是说那只是好朋友只是来关心这个是一回事，但重点是。过去他们还蛮重视，就是不希望有过度牵连。可是你今天大家问的是焦点，甚至锁定你在60次里面存了619万的那件事情，时间点跟审计金额有可能对得上。过去
可能大家说啊，反正陈佩琪只问了一次就回去了嘛，好像后来也都没有问他大概是没有关系的吧。可是昨天蔡壁如，今天陈佩琪，这就很自然，大家会接着想，那接下来黄珊珊，黄珊珊如果是立院正在开会不方便的话，会不会有其他人？会不会有烧到柯妈，或是柯什么？因为我看到网上有人说，当初陈水扁那个什么人都叫去问了，什么3岁儿女儿都要叫去问了，这一个为什么没有叫去问？就是像这类型的东西的联想会被大家抓出来。就像陈佩琪之前啊，他也说过，这个像致遥是解散了啊，但木可呢到现在还在。上一次开那个查账记者会，第一次，对。他们不是有带木可做一个宣言，说我们要清算掉，然后结束。他们马上就暂停营业，立即暂停营业，然后接下来就清算流程，然后就要结束。但到现在都还是没有走完这个流程。那当然可以说，负责人都被收，对啊，所有人都已经挂掉了，所有人都英龙晚赛了，没办法，不能试事了，无法试事。那重点就是在于说，陈佩琪本来是已经真的出去，你会觉得他好像已经是暴风圈外的人。可是，在现在，如果我们连到刚刚的这个裁定书，如果检方写的差不多已经要写完，对啊。差不多已经到 less mile， 比如说1500，那后面的去处没有，那我会不会陈佩琪这边要补足最后1里路？钱进来之后跑到哪里去？他也许补完了，好，这一趴就全部出去了。所以陈佩琪真的会没事吗？那其实刚伟航讲说，民进党直接回应的那段是合理的一些的回应，可是我刚才在还没有看那段，我就先跟你说，检方要申请扣押土地的过程那一段，所以当然是检方写了这么一大堆啊，然后但是。法院接受了，所以才会扣 ，OK。而且这份不释出的裁定书那里头，如果你看那段，重点是我跟你讲，一定是检方申请以后，法院要接受，他会写经查，就是我查所有这些，所以我们看的那个是经查以下的东西，不是前面的那一段 ，OK。所以好，那但是还是回到那一段，不管起诉以后，就算起诉，不代表柯文哲会被定罪，好不好？那后面还有得打，可是这个有得打的过程，就会包括大家会看，第一个，民众对柯文哲现在面临到这个的态度，小草包括民众党对这个的一些的态度，一展是大家现在就在看嘛。我最近有一些的民调出来，包括柯文哲胜或在2018，还是有人会力挺柯文哲啊。会觉得说还是应该要再战啊？没错哈。刚才杨明其实提出一个我觉得非常有趣的观点，就是柯文哲如果在市长室收这笔钱钱，我不要讲说是收贿，他一定在认知上面认为他不叫收贿，而是认为他的目的叫做有其他的用途嘛，不管是捐给党。甚至是捐给，也不要忘记了众望基金会收钱的时间叫11月1号，众望基金会向社会局登记的时间是几月几号？11月2号，而且11月7号内政部就核准设立这个所谓的基金会了。所以是不是这个时间点，他为了所谓的设立众望基金会，所以去收了这笔钱嘛？但是。在政治上的说法是有效的，我钱没有进自己口袋，我成立了一个基金会，但是在司法上是无效的啊，这个还是收受贿赂啊，因为你有对价性嘛，你是因为跟所谓的金华城案有对价性的时候，你跟他索取了这笔钱，然后你给了自己成立一个基金会，这个在司法上面还是收贿，但是在小草说服上是非常有效的。我不是收在自己口袋，我成立了基金会，我是捐到214万是捐给政党的，所以我没有所谓的收在自己口袋里，我没有收现金，没有收钱嘛，这个在政治上有效，这也是民众党接下来的政治攻防。如果出现了所谓的收受贿赂的时候，他们的说法一定说柯文哲没有贪污，柯文哲只不过是捐给了政党，捐给了基金会而已。政治攻防有效，司法攻防可能无效，而且政治攻防有效在哪里可以看得到？在民调上面可以看得到嘛。我们不谈所谓的赖总统满意度大概持平啦，稍微降低一点满意度的部分。对于柯文哲严压的手法。检方侦查的必要手段，说严压是检方侦查的必要手段，有49.4%，政治破坏是27.8%，没有明确意见的是大概22.8%。这个部分呢，其实大概也维持跟上一次持平的状况。但是重点有趣的来了。赞成柯文哲续任党魁人，赞成人高达30.9%，而且在民众党里面高达70%多是支持柯文哲续任党魁的哦。这跟过去第一次柯文哲所谓的收押的时候，他只有40%多是认为必须续任党魁，是增加了，也就是说，民众党的内部是支持柯文哲续任党魁的。
党的内部是支持柯文哲续任党魁的，非常支持的，赞成的是7.18%，还算赞成的是23.88%，不赞成的是44.9%。我都觉得这赞成的30.9%很多是绿营的人来拉掉的啦，最好柯文哲继续做党主席，一次灭党这个是绿营的支持者常常干的事情所以接到电话的时候，柯文哲继续当党主席，继续选总统，继续选总统。接下来下一题就是柯文哲再战总统，支持的合计的是30%啦，非常支持9.88%，这可能就是民众党，这个是还算支持的，这个很可能就是绿营来拉关，因为蓝营国民党一定支持啊，国民党一定支持卢秀燕绝对不可能支持柯文哲。但是看那个民众党，问到民进党的人柯文哲选很好沙卡都赖清德的问所以这个支持度所以那个最支持的那应该就是铁粉，可是柯文哲还是有那么多的铁粉9.8%的支持度因为跟民众党的支持度会差不多，民众党的支持度是11.2%，所以等于是80%多的民众党的支持者是支持柯文哲再战总统，也就是说，现在民众党剩下的支持者都支持柯文哲，不管是续任党主席还是再赞成他继续选总统，这个表示一个事情，民众党还是柯文哲的一人政党，黄国昌很难取代柯文哲，而接下来对于柯文哲请假3个月后，他请假3个月是到11月29号，现在中央委员会来了，到底要不要核准柯文哲继续请假，就变成是非常重大的关键。因为如果这样的民意支持度，民众党都支持柯文哲续任党主席，甚至是支持他选总统的话，你怎么可以不让他继续担任这个党主席？这个是民众党必须面对的问题。为什么是民众党必须面对的问题？因为可不可以选总统？当然可以，因为我们都知道了，台湾司法审判在未审判之前未定判决之前，叫做无罪推定嘛。对于我们的总统、副总统的参选选罢法里面也规定，曾犯贪污罪经判决确定的不能登记，但是判决确定要5年以后的啦。三审定验弄5年以后2027年、2028年登记的时候才3年呢，所以柯文哲有没有可能继续战28年总统？不要说不可能他是有资格的，只不过民众党你要让这样的状况发生吗？这要问民众党现在的一些领导人包含柯家人，你们继续要这样吗？你们要让民众党变成是柯文哲还我清白的政党吗？为什么每一个政党它的内规里面都不是说判决确定，而是所谓的起诉停权所有的参选资格都没有，郑文灿就没有了嘛。郑文灿2026、2028年都没有嘛，他连起诉都不是他只是被羁押，因为羁押几乎99%都被起诉了，所以这样的状况都已经被停权了。所以如果民众党是持续的用他们目前的论调，叫做政治迫害，叫做所谓的收贿赂，不是收钱，叫做是捐给政党，叫做是现在都是侦查不公开。这样捍卫柯文哲的状态下，有可能民众党会持续让柯文哲担任党主席，而且选总统，这个不是不可能的事情。但是这个政党的党纪在哪里？我要讲的是，民众党党纪本来规定一审判决开除，起诉就停权。但是被柯文哲修改成视情况而定，而现在整个民众党营造的氛围，不就是视情况而定吗？不就是现在就是政治迫害的情况吗？所以柯文哲继续担任党主席的几率非常的高。所以柯文哲会不会真的再战2028？然后包括会不会用所谓的还我清白？这次美国总统大选，川普当选，川普是有被定罪的所以川普有很多那大部分的民主国家，像我们也是啦，就是在当总统任内的时候，除了你犯所谓的内乱外患罪以外，其他所有的刑事追诉全部都停 ，OK？ 要等总统任期结束以后，川普也是，我觉得他早就算准是这一块了，他就一定要再战总统，然后反正他就是最起码他当总统任内是不会有。可是对台湾来讲的话，柯文哲如果要是这个案子，假设检方要起诉完。后面到法院在打的过程当中，如果要羁押也满，然后如果也出来的话，会不会真的用还我清白再战2028？如果看起来的话，最起码白银铁粉是很支持。那我不知道蓝绿两大阵营在这里面会搅什么局，这个我不知道。可是最起码你可以知道，那总是对他们来讲的话，这未来会不会是他们主打的一个口号？我不晓得，不过你觉得会吗？
我觉得他目前走的路线是这样做，就是这样吗？我跟大家讲哈，没定验前本来他就可以选，当然啊，但是当然定验之后不可以选，但是以期程来讲，他是有机会可以选的。是啊，当然。那你看现在民众党他的这个整个的政党运作，他有像是说，我们反省，我们道歉，没有哦，他是拼清白，是司法迫害，这个政治迫害。我跟大家讲，我没有看过这么勇的一个政党，他竟然可以为了这个大家摊开来都很清楚，他为了个案去北检考察，然后接下来他还说什么？他说不惜要删预算，用删预算来威胁哦，这种赤裸裸针对个案来施压，我破天荒，我第一次看到。你去看，就算那种黑道大哥在立法院都不敢这样子，可是民众党敢这样子，所以民众党我认为以他目前的做法，你说他2028出来再拼一次。再战一次有没有可能？当然有可能啊。所以我认为以目前看起来是话，包括黄国昌，包括他们这个目前这些鹰派，大概都是往这个方向一直在推柯文哲。不过我凭良心讲，这样做对柯文哲是好吗？未来我就讲最重要的法官的新政，对未来这些北检包括司法院这些法官的新政，如果认为说饭后态度不佳，或者认为又是自己觉得你毫无悔意，这个对他未来刑期的量刑来讲是非常非常大的负面。OK， 所以我觉得你们看起来的话，如果柯文哲真的如果拿民调来看的话，我就是有铁粉啊。对，我就是铁粉，而且现在民众党虽然大家都说现在是黄国昌能够包括整个政党的亮度啦，或是他们的所有的流量都在黄国昌身上，立法院也要看黄国昌带着所有人，但你看支持度就是柯文哲啊。我就是有所有的铁粉，民众党就是只有我还能再战，谁都不让我战。对，所以我说刚刚特别提到，民众党他目前他现在面临一个状况，就是说还是以柯文哲为首的一个政党，所以你刚刚看到所有的数据显示，就是说他们的铁粉还是非常的支持他的而且甚至都认为他真的是被迫害的。那所以呢，站在政治的角度上，我觉得民众党也势必得这样走，因为未来他还有2026的地方的选举跟2028的总统大选，他必须要去布局。所以就像可能刚刚义胜兄特别提到的，如果他真的有意再战2028，不管是对蓝营来说，或是对你来说，都是一个我认为都还是一个主要的一个主力在那边。他要选择跟谁合作，谁就有机会可以赢。那我觉得，如果你这样讲的话，中间有一个，他还算很重要吗？就是橘子到现在。我们的外交，因为我们跟很多国家，我们也不是国际刑警组织啦，或什么，所以我们现在如果要防堵橘子的话，也很麻烦。就是我们的外交部，我看媒体上外交部说，我们会个别通知大概200多个国家，我们要这样干哦。当然我觉得，当然就是说，如果他真的是已经被列为被告，也认为是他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关系，是被告。对，那就是说你说真的要个别200多个国家通知，我是觉得或许我们外交部会做啦，但是说做的到底有没有用，我觉得还是要看整体的一个环境跟状况。我觉得我补充一点啊，我觉得第一个橘子它本身到目前没有任何声明，就非常起人疑窦。当然因为你一个人被讲成这个样子，全台湾就算被冤枉，就是被冤枉，我一定这口气吞不下。当然，正常来讲第二个，就算他不回来，以民众党现在的状况，应该是大家要群起来说：“橘子，你快回来啊！”不是应该这样吗？你回来，我们的主席的清白才可以得到一个真正的这个还我们主席清白，不是吗？可是没有，你看。民众党内部有说橘子赶快回来吗？没有，每个人都是这个，反正就是橘子，反正好像当作没这一回事，然后在土城外面抱阿北娃娃，然后在那边喊司法破坏，然后跑到北检去说我要看那个囚车的那个为什么媒体可以在那边照相，有没有侦查不公开？这真的很扯，所以我看起来目前的状况是，他们其实是反正民众党这些鹰派一直把柯文哲往死里推。OK， 姚明，如果你说民众党是一人政党。不是外面说的，柯文哲主席在我们节目专访的时候，他自己亲口也说，他也说对，那我们是一人政党，当然他希望能够某种程度能够扩大，能够什么这些。一人政党，你说有人说体质脆弱，但你换一个角度来讲，但这个时候对柯文哲来讲的话，这就是轻兵铁卫，不是吗？这时候更重要啊，没我不行啊。现在他们这个叫做对应司法战的策略就更坐实他们是一人政党。因为即便党主席在这个羁押的状态，都还是不能脱离以党主席为主的这样的一个论述。那这个对民众党，我一直不认为这是好事。为什么？因为如果这个是政党，它是代表的是台湾的第三势力，那很有可能会让第三势力走向一个叫做极端化。那第三势力极端化就不会变成第三势力。所以我对刚刚这个小五哥拿川普跟这个阿北来做这个对比这完全不能对比。为什么？川普他再怎么样，他是
美国2大党之一再继续提名他哦。如果今天川普共和党不提名他，别想了可是他那是因为他有那个能量，让共和党不得不提名他。那阿北有没有能量到2028的时候？还有这么多人，即便他是代表，你觉得没有吗？不是，即便他是代表民众党，是他也当选不了。我必须这边直接讲，他当选不了，他最多那个叫搅局者。所以我是认同刚刚易善讲的，绿营开心呐，绿营2028尽量选。可是刚刚我今天讲的啊，他不用当选啊，我只要是关键力量，我要不要蓝白合？绿白好都可以，怎么能完了，然后现在海龟啊，全都是蓝白合，他只要是这个关键力量，大家都要我啊。对，我说重点就在于，如果我用一代柯粉，我是第一代柯粉，我是用第一代柯粉，2014那时候对。我用第一代柯粉，拜托大家哈，那个柯文哲都过去了，过去就过去了。我们也差不多了。你们如胶似漆哇！吴宗宪还替他去开一个那个考察，很棒啊！共同监督执政党是应该的啦，是在野党的关系啦。我是说，如果他到时候他的能量够强，比如说他的民调维持在比如说2到3成，是，那当然还有复制这一次的模式的逻辑。可是如果就是那个9.8的那个10%的这个所谓的铁粉我必须说最后就是弃保嘛。可是呢，在这个状态下对绿有利。为什么？因为这一群人被瓜分之后再也不团结。这一群，我讲现在蓝军要的那个如意算盘就是说，我要团结所有的在野去挑战赖清德嘛。而不要忘记最近黄国昌讲了一段话，他说他接下来就是以2028让赖清德下台为最高指导原则他不是讲2028要让柯文哲当选，当然也许我超意了，但是呢，他都讲说他是以2028不让民进党继续执政为他的这个最主要的目标所以这一段话要怎么去解读？我觉得这个就很有空间。OK， 小玉，你说看过程当中，因为对柯文哲主席在这一段时间，大家讲说，其实最伤的司法怎么样要等后面，但是最伤的是人设的问题，大家都讨论过很多嘛，包括是不是他真的有一些斗内的钱没有申报的，或类似这些所谓的人设，或跟财团之间的距离。可是即便好，包括最近大家讲说检方查，现在不是单纯在查金华城，查什么？因为包括像新故乡、众望、连木可。对，全部都要查在这个里头。对，可是这些查完，刚才杨明就讲，那你就要看嘛，司法要真的贪污治罪条例以柯文哲主席，如果真的要3审定验，2028以前能不能定验？平常讲，当然不是说完全不可能，可是难对，真的蛮难的。OK， 照一般的案件的那个时程来看是蛮难的，但他只要继续这样一些能量，刚讲一人政党，我就算你们讲我一人政党，我现在巴不得就是一人政党，对我来说才有用啊。我先讲一下，我听到绿营内部的民调啦，就是说柯文哲跟民众党这一波啊，他们民调没有掉，没有掉，很铁，对啊，就差不多就是这样了，对。那就是说之前这个为什么会挺民众党，他们就讨厌蓝绿，讨厌蓝绿，所以即便说现在哇，大家铺天盖地就是要看这个柯文哲是不是有罪，可是你可以看，就是说为什么民众党的支持者也看起来也没有如绿营所预期的会回流，或是直接跑到国民党，因为这群人就是讨厌蓝绿，他就是固在那里嘛，他就一定要找到一个出口嘛，对，他就固在那里。对啊，好，那你说柯文哲他如果下一次的话，他就是柯文哲2个特性嘛，他就是觉得我当选不了，但是我可以把你拉下嘛。他个性就是这样。他当时也讲说，我就各地提名啊，不管是刺客怎么样，我当选不了，我就是要让你，我当选不了没关系，但是我就要拉你下嘛。他也会。那还有一个重点啊，就是政党补助款啊。政党补助款现在对民众党来讲，哇塞，他1.5亿耶，对他可以一直领下去耶。那对柯文哲来讲，他当时为什么不愿意蓝白合？他如果蓝白合的话，对，那个政党补助款算谁的？对啊，当时那个宋楚瑜跟那个国青那个也是吵来吵去啊，而且总统大选他的补助款也不会这么多，所以还有钱的部分没有我们想象中那么简单啊，他也要考虑到其他的发展，而且如果他不在2028的话，那他的小鸡怎么办？他的立委怎么办？他这个党要壮大啊，所以你看他最起码要保。那个包括不分区的立委席次嘛，不分区你要有政党票啊。上一次有5席还是5席嘛，他最起码要保。这次8席啊，对啊，所以他现在不是说他一个人想下车，他不行啊，旁边抬轿的人还是要继续抬着他。你不管是政党补助款，他的不分区立委，还有他各地立委也要继续提名。你现在更不用讲说啊，我觉得1+1不用想了啦。但是你现在至少这些现有的你要顾住，他不会萎缩嘛，不然他这是史上最快泡沫化的一个政党了。好，那回过头来，你看现在
检方啊，他今天又有新的动作了哈，他开始去请这个苏进强来嘛，苏进强是新智库协会的这个秘书长啦哈，那为什么会查到他？因为因为你要想想看，他是9月30，新故乡是他们的智库嘛，对，智库对智库嘛，新故乡是智库，新故乡是智库，他是秘书长哈，那你要更往前推，他9月30号他是约谈了一位新故乡智库的顾问孙凤群啊，而且孙凤群后来他是被转被告的。好，我有特地去查了一下，他是贪污治罪条例是收贿的被告。我有特地去查了一下，他是贪污治罪条例是收贿的被告。他是跟这个收贿是有相关的，我有去查他的那个，我想说到底是什么的被告，就他现在是收贿的这个被告。那所以你看呢，如果说连这个一个顾问新故乡都是同样新故乡的孙凤群都被列为被告，那你说秘书长他当然今天是证人的角色啦，就说孙凤群他所签的这个钱啊，到底会不会应该照理说会签到这个苏进强这边嘛？那所以他也要看一下，就是说，因为今天媒体还有报道，就是说孙凤群的角色是这个新故乡算是小账房。如果李文忠是大账房的话，他说这个把孙凤群离容为小账房，也会去经手一下这个新故乡的好几笔款项。那好几笔款项，照理说你这个所有的款项都要苏进强来这个签合啊。那所以我认为的现在的发展就是说，已经不只是金华城的部分了，它现在包括连这个木可啦、众望啦，还有这个新故乡的基金会，这些款项是不是都流到这边？当然就2个嘛，一个是流到这些外围的组织，所以他开始先去查外围的组织，另外一个就是说洗钱的部分。好，为什么就是那个陈佩琪会这么紧张去找洗钱？我刚刚就是忘了讲洗钱这一块，因为洗钱这一块你看柯富瑶那还有橘子这些人都还在海外，那为什么这些钱都查不到呢？这些钱到底在哪里？那要么就是流到这些外围组织，要么就流到海外去。所以现在循线追查，我觉得外围组织的人会被约谈越来越多。OK， 但我要跟你讨论一下道德长城，是，因为如果要是看起来，那柯文哲在民调上看起来的话，他的铁粉非常铁，对，胜或要再战2028这些都是这个样，对。可是你必须实际讲，民众党现在最有实力的是谁？黄国昌啊，对啊。当然，黄国昌也非常谦虚，跟他讲说：“你们大家不要在外面讲说我是最可能当主席，你们就是要分裂民众党，就是要见缝插针。”他们有这样一些想法，叫大家就等着主席回来。可是不管怎么说，不可一入无主啊，他就是这个样啊。但是现在看起来的话，如果民调看起来柯文哲，最起码柯文哲会觉得说，我还是王还是我啊。对。可是对黄国昌来讲，那未来呢？好，这个很现实的状况就是说，黄国昌拥有最高的知名度，支持度也是最高的，而且他是离正央最远的，因为他最晚加入，拥有最高知名度，然后离所有的案情都最远。那如果你说硬要连起来的话，大概都是会隔个1层或2层，没办法直接到他身上。比如有共同的金主啦，共同的媒体来源、民调公司这样子，像张晋元跟他的这个关系链。所以黄国昌就是不管再怎么办，金华城案、5大案、政治现金案，他应该都还好。这个是你要找接位人选很重要的一个要件嘛，就是就算我可能会挂掉，我也会知道我要先挺住他，这个人会一直在，我交给他的事情才可以维持下来。即便我现在还在外面，我还没有出事。所以对于民众党，不管你现在是2派还是3派还是4派，因为有说黄国昌一派嘛，夫人一派嘛，蔡壁如一派嘛，台北市议员又要自成一派，现在这样就4派。但他们要存活下去，势必需要一个最稳固的，一定会在外面，就是黄国昌。黄国昌一定自己知道，可是依照他个人的行事风格，他不会出来争取，他一定都是要黄袍加身型要大家就是我们实在是不行了，公情啊！你们那个时代力量是这样吗？过去他都会有一批徒子徒孙在外去造这样子的一个事会到处去问黄国昌选新竹市你觉得怎么样啊？黄国昌选什么怎么样？你觉得黄国昌要留在台北还是去新北？在时代力量就是这个样子的啦。所以目前黄国昌在民众党还没办法演这出戏，为什么？现在包括党代表、包括中央委员都没有他的人，还太早了。但是他们12月7号就要改选，所以黄国昌当初带进去的人，现在满1年，那个证应该都是有效了。
依照那个加入4个月就有效，对，就是要超过4个月嘛，那你付的钱，让你党籍是有效的。所以到投票的时候，黄国昌带进去的那些党员应该都是有效的，黄国昌就可以去配他原来那批人马出来选党代表，选到一定程度之后，就有9席的票选中常委，他可以拿过半的话，接下来呢，党主席是谁就没有那么样的必要性。黄国昌，我可以是当然中央委员，再搭配跟我合作中央委员。我实质掌握党权。刚刚我们还在讲说一人政党，因为他是党主席制，党主席就总统制吧，我画下就是怎么样。可是民众党接下来可能变得合议制，就是谁票多谁就赢。所以黄国昌他不用去争代理主席，代理主席也可以交给比如吴春成啊、张启凯哥去做，都可以啊，那只是一个名目嘛。但是黄国昌掌握实权，可以去调度所有的预算。其实黄国昌现在就可以做到这点。我之前就有听到民众党党内的在抱怨说，你办了那么多集结，就是那个 Justice 挺柯文哲，办了也没人来参加，一场也是要20-30万。现在民众党是能够这样挥霍吗？如果那个政治现金确定出问题，钱要全部吐回去，开什么玩笑？你现在还那一次办到那个抓鬼的那一场，那个大概要到100万哦，那个可能要到100万的，因为他是在中正纪念堂外面，还帮大家化妆，还有很多个小区域这样子啊，而且民众党报价，如果从之前的尼奥12的那个时候，感觉他们报的也比较贵一点，所以现在的状况是，党内已经有人会认为说，黄国昌他真的会主持一个政党吗？可是他又是最强，不得不依赖他。我觉得这两种矛盾的力量会有点拉锯。那他真正展现出来，不会是在代理主席之争，也不会是在党代表选举，会是什么呢？如果真的主席不能逝世，6个月内代理主席只能做6个月，6个月内要选新主席。这个时候，我在地方上听到的，蔡壁如会出来承担大任，他会出来。那在这个时候的状况下，可能真正的内部的这个压力点就会爆发出来。OK， 好，那金华权这个案子，接下来呢，检方还会有什么一些动作？包括柯文哲辩护律师团，然后会有什么样一些的因应跟回应？那大家都会关系的，尤其是延押以后，对检方来讲的话，那个时间的压迫越来越近。那什么时候那会做起诉或不起诉的一些的动作呢？好，那除了这个以外，你最近看到一些新闻，你除了关心美国川普以外，你会关心我们自己在台湾这块土地上面，对，包括总预算案啦，包括财划法，因为财划法这些跟每个县市从中央到地方都有关系，而且这件事已经搞到好了，我不管掉牙齿的啦，然后打成那个样子啦，就现在大家除了看这些花絮外，重点是这件事情到底未来该怎么办？财划法这些怎么办？我觉得财划法的部分我们真的深深感到遗憾了就是说这么重要的一个法案，然后攸关中央跟地方的相关的这个数额的金额的分配，3分钟，里面到底10几个版本还是20几个版本，反正稀里糊涂3分钟就全部委员会不讨论。大家知道立法委员什么叫委员会中心，就是委员会把各个版本充分讨论之后，然后大家有意见的才送这个协商。他不是，他连讨论都不讨论。更扯的是，他3分钟之内跟中央抢了6612亿。我请问大家，这个相关的这个中央跟地方的分配分3种，一个统筹分配税管，一个叫一般型的计划，另外一个就是一般型的补助，一个是计划型的补助。统筹分配税款，你一下子跟中央多要了6612亿，请问你要做什么？我们都不知道，委员会也没讨论。好，然后你又要求说，未来一般性的计划的补助通通都不能减少。那我请问呢？那你如果要了那么多钱，未来你这些地方健保你要付吗？老农津贴你要付吗？育儿津贴你要付吗？长照你要付吗？我们的租金补贴你要付吗？这个国民党也都没有讲啊。好，这第一点。所以你要了那么多钱去，你到底要做什么？第二个，其实我们除了这个中央到地方这样的一个垂直的分配之外，水平分配也很重要。为什么这个财政收支划分法过去25年来一直没办法敲定？就是这个水平的部分一直没办法处理。你说各县市的意见都很多。我举例来讲，有些地方它人口少，但是它面积大啊。你不能说面积大我人口少。面积大的地方，它需要公共建设，一条电线被砍到刷冰去，被砍到海冰去，那要花更多的钱。那难道说那些民众不用照顾吗？所以每个有每个的想法。例如说像离岛澎湖，澎湖他说你不要以为我只有西屿到马公这样，我那个中间那么宽阔的一个海洋区域是我们观光海洋经济的命脉。
海洋面积你要给我算在内啊，你懂我意思吗？所以25，不是只有算土地就对了，不能只算土地，你连海洋面积都要算啊。你人口面积海洋，所以25年来瞧不平，那瞧不平最后怎么样？我们就用中央的一个调控，所以你看这些年来南北之间的差异慢慢的消弭了，区域之间的这个差异慢慢的消弭，这个无分蓝绿。好，我再举一个数字来讲，2014年马英九当时啊，他执政的时候，补助地方是5486亿，赖清德一直到2024年赖清德执政，补助地方是1兆151亿，换句话讲，增幅达到快90%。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很多人都说，你看中央统筹分配税款这个相关中央政府都让地方当乞丐了。我跟大家讲，不但没有当乞丐，而且2012年当时马英九他们执政的时候，预算啊地方的部分总 total 加起来是短促了589亿。我们执政的情况之下是2023年预算剩余648亿。换句话讲，经过这样的一个状况，就是说中央跟地方目前整个的这个分配是最均衡，最能够让这个不同的县市。所以你看今天这个，如果国民党硬要通过财划法也没关系，可是你要讨论啊。那一天好不容易说召集了各县市长或者派财政处长、财政局长上来。结果3分钟他也不讨论，全部呼尾弄照。我跟大家讲，这个事情是非常不负责任的事情。所以未来统筹分配税款，我觉得这个相关的这样的一个整个预算的这个部分，应该要有更理性的一个讨论。可惜现在看起来，国民党就准备要硬干，准备就是用这种黑箱的这个审查，然后在立法院又要用表决硬干。我认为这个对未来台湾的发展不好。未来如果照国民党的版本，一定是这个越来就是说南北差异会越来越大之外，穷者越穷，富者越富，这个不是好事。越来就是说南北差异会越来越大之外，穷者越穷，富者越富，这个不是好事。来，我觉得。其实我不大认同刚刚博文副秘书长所提到的，我觉得说这个中央跟地方的这个分权的部分，你说包含新北市每年的这个统筹分配税款的这个人均都是6都最低的，所以就是说我们每次的议员在质询，我想可能博文过去在担任新北市议员，一定也是这样，我们最后都会跟市长说，市长拜托去跟中央要点钱好不好？所以我们会觉得说这个中央统筹分配税款本来就有这个调整的一个必要性，所以我们才会希望说这一次在这个财政收支划分法上去做个调整，而且也20几年没有调整哦。那当然刚刚有提到说，可能各县市的这个不一样，我们都理解，会觉得说，你长了谁一定是割到我的肉嘛，所以大家会觉得没办法接受。但我觉得说，国民党也希望说，大家可以在一致可以共识之下，我们来把这个财政收支划分法做一个最好的一个调整。我们也找过很多的这些学者来我们智库也做过一些演讲，就在过去民国88年以前。中央的这个税款的所占的比例也才57%，到现在已经将近75%以上。那这个部分当然压缩到地方的一个发展，而且地方不是只有这些基本的这些造桥铺路，那我们有时候必须要透过跟中央要这些前瞻的一个计划来补助地方一个建设跟能量的一个不足。然后有说真的。我们个人还是感觉，或许是我们感受的问题啊，我们还是觉得说中央在给钱的部分上还是有分蓝绿的一个颜色。但我们觉得说那没关系，那你就把该下放给地方的一个权限下放给地方，让地方好好去做规划，让他对地方的民众负责。那当然中央还是可以监督嘛。所以我会觉得说这样的一个财政收支划分法。把部分的一些权限再回到给地方去做最好一个沟通，不用他每天都要跟中央看眼色或者什么的，我觉得还是有这样一个问题，所以我还是认为说大家可以好好的理性来讨论。那至于说这个3分钟，然后说什么不尊重，我说真的，这些的会议也不是只有这一次而已，过去也开过好几次的一个公听会，那也让很多人表达这些意见。那只是说可能是大家在议事的攻防上，所以让这一次3分钟，然后出了一个委员会，然后大家民进党就觉得你看国民党又开始在乱搞了黑箱什么，我说这样对国民党也是非常不公平的。这件事情，杨敏很简单问一下，要怎么解决？因为现在已经出了委员会了。对，我必须这样讲啊。第一个这个我觉得大家要回顾一下，这个不是只有3分钟会议上个会期就是立法院上个会期就是5月份的时候。财政委员会有做出一个决议，说财政部就是行政院要提出院版，
的草案，然后呢，在这个会期来审查，然后呢，后来卓荣泰院长上任之后，他说现在的版本就是最好的版本，所以行政院不会提版本。那难道今天这个立法院要等行政院提出版本，等到何年何月才要继续审嘛？当然不会嘛。当时其实朝野共识就说行政院提出版本，我们继续审。结果后来因为行政院说了不审，那就是这个法案就要有进度。那财划法我必须说，每一个政党，民进党也好，国民党也罢，在野都说要调。民众党是刚成立，他们也说要审啦。为什么？因为他们的新竹很不满啊，他们新竹每年缴税2000多亿，然后呢分配回来不到100亿所以他们每一个县市都不满。那当然，现在国民党的问题在于说，有必要这么急用这种方式吗？但是你可以从礼拜一的会议礼拜一会议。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礼拜一的会议其实已经要进入逐条审查了。然后呢，民进党的委员们5轮的程序发言5轮问到陈玉珍，然后说好，那我去吃个饭大家休息一下。然后后来就看到就爆发什么拔麦克风什么的。那简单讲，民进党就是不想让他过，而国民党就是一定要他过。好，接下来进到朝野协商，好。那再到院会去表决，当然最后可能还是会有一些冲突。可是呢，后续会不会民进党又采取了所谓的释宪这一条？就如果要是照人数通过的话，会不会再释宪？对，就是说用一个所谓的侵犯行政权，包括侵犯行政权包括可以有很多理由，比如说这个审查程序违宪等等的所以我必须讲这个后续怎么样？当然这个会是一个很难解的结啦。但是至少我必须说。财划法的这个所谓的中央地方的钱权的分配一般民众我必须说是无感的OK， 这个我补充一下，这个我们真的很谢谢那个阳明兄的指教了不过我必须要讲，不是我们不提版本，其实当财政委员会做出这样的决议之后，其实财政部也开了很多的会，各县市也是希望能够凝聚共识。可是我就跟大家报告，真的各县市不但没有共识，而且那个歧义之大是难以想象。就包括昨天。陈光复他真的就讲，他说为什么我们的海洋区域，对，为什么你们没有把我面积纳进去？因为你单纯用澎湖县的人口来算，跟面积来算，小得不得了，那个一定是被 KO 掉的。就是说，在整块饼的分配之下，所以那你说像好，昨天也发生了，说台南它是直辖市，那照国民党那个公式，结果他领的比彰化低，结果不但台南的立委林俊宪跳起来，坦白讲，彰化也觉得，那难道我不该拿的比你台南多吗？这个差异是很大，所以我今天必须要讲，你硬要把这个大家差异这么大的，硬要把它挤在一个共识里面，然后说硬要推一个法，我认为是有问题。第二个。为什么讲说？为什么卓院长讲说现在就是最好的版本？因为就是在这么大的歧义之下，至少目前的状况是行之有年，而且在这个推行过程中，确实让各县市的财政也都改善。然后也推动，否则我觉得国民党要有义务讲一下，你今天统筹分配税款，你6000，你跟中央抢了6610而已，那中央本来应该要补助地方的相关的，我就讲健保啦、老农津贴啦、幼儿啦、长照租金。这些你要不要分担？那这个大家权利义务要讲清楚，否则中央突然被割这么一大块，超过过去的5-6成以上的金额，那你叫未来这些政策怎么推动？那这个都是很现实的问题。财划法这件事情一定是在后面，因为出了委员会以后，接下来把冷冻期1个月，然后看到大家协商的时候会是怎么样，生活到院会会怎么样。但是全球现在大家都最关心，我相信你在从昨天开始那一颗心也不用说悬在那儿吧，因为很快就不用悬在那儿了。那个票开的还蛮快的，那个277很快过了277就没有悬念啦。可是大家现在就回头看，医生是。川普大胜的原因是什么？贺锦丽到底败在哪里？学者说了一句话，我觉得非常好：宁选不笨的坏蛋，不选不坏的笨蛋啊！那不笨的选坏蛋不要笨蛋，就是川普嘛，好就赢了啊，所以是不笨的坏蛋啊，不选不坏的笨蛋就是贺锦丽嘛。那贺锦丽为什么输？其实原因有很多了。我觉得选前换将是一个，所以为什么说推给所谓的拜登啊？拜登是一个败选的关键嘛。你要换人，不是说不可以，你去年今年3月就早就该换了，你不要拖到最后剩下100天才让贺锦
锦丽冲出上阵嘛，而贺锦丽也没有所谓的魅力跟爆发力嘛，所以它包含在7个摇摆州全面大输嘛。那在2016年的结果是川普，希拉蕊至少还赢了1个哦。那川普当年赢了总统大选的时候只赢了6个，更何况2020年的时候拜登赢了6个，川普只赢了1个。但是今年在2024年，川普是全面大胜嘛，也导致了摇摆州的胜利啊，谁拿下宾州，谁拿下总统嘛。这关键在7个摇摆州哦。而贺锦丽这个领导魅力啊，我讲这一句话，他昨天本来应该在第一时间就应该恭贺川普嘛，这叫做输败者你的该有的风度嘛。但是他昨天没有讲，今天有发出来声音，也没有恭贺所谓的川普，也没有承认自己败选。他说我们在美国，我们的忠于美国的宪法、个人的良心与上帝，而非忠于总统或政党啊！所以他连他的政党都不忠于哦，他连那个川普也不忠于。所以基于此，即使我承认败选，但我没有在挺住这场竞选的战斗中退却。这是全民自由机会的公平而尊严而战。不管他说的什么，他还是输了啦。对啊，重点是他还是不承认他个人是输的啊。事实上，他临时上阵，我们应该给他鼓励啦。而且我要讲的是说，是整个美国对于最近这几年的民主党的执政的相关的一些不满，尤其是所谓的保守主义的兴起啦。为什么说保守主义兴起？其实在选前发生很多事情哦，包含在所谓的好莱坞的一些明星的丑闻事件，让很多的所谓的基层的选民对于传统家庭价值的兴起，这个都是共和党的选票嘛，他们都会支持川普。另外在国际事件里面，包含以色列对于真主党的无差别的攻击，都会让川普所谓的收保护费这件事情获得一定有利的基础嘛？因为我为什么要介入这场战争？对于所谓的正义或者理念型的价值是没有必要去介入所谓的中东的战局，或者是俄乌拖延已久的战局嘛。所以川普提出说收保护费的主张，就让很多人来认同嘛。另外就是保护主义啊，因为虽然民主党对于所谓的科技业的发展，他们采取所谓的技术控制，但是听不啦。一般人听得懂说抽重税，抽100%的税，让大家全部的工厂都来美国，我有工作机会，这对于中下阶层的蓝领阶级是非常有吸引力的。而过去这群人比较支持民主党哦，这一次反过来，这些中下阶层的蓝领阶级都支持川普，也导致川普大赢的结果。这一次反过来，这些中下阶层的蓝领阶级都支持川普，也导致川普大赢的结果。另外要讲到一个人叫马斯克啦，那个川普昨天在胜选的时候说马斯克是天才，他说。敢言说火箭降落，中国做得不到吗？我就觉得那个马斯克在台上可能也会3条线，为什么呢？因为他最大的工厂就在上海哦。他讲这句话直接刺激到上海，但是川普有没有在管？没有在管，因为他要美国再次伟大，他甚至可能会要求马斯克把上海的工厂迁回美国，让美国有更多的工作机会，否则你上海生产的所谓特斯拉的车子，可能也要被抽予100%的关税哦。所以未来整个世界从过去的民主党的执政的一些相关的做法，可能会改变到所谓的保护主义的做法，而台湾相关部门也应该要有因应。小雨，拜登在这里面，当然刚刚讲你要让就早点让，你让到贺锦丽到最后100天的时候仓促上阵，尤其是后来就是我觉得那个勒瑟说，川普他们完全把这一段话发挥到淋漓尽致，他后来自己穿着就是要去收垃圾的工人服。然后就凸显出拜登那段话，就他们3不5时就把这个拿来做。对拜登来讲的话，好了，如果真的要抓战犯，他是最大的战犯嘛。而且中间川普获得很多的支持，你真的如果看这张图，你会觉得这个选真的就是一面倒的那种感觉啊，真的。但是选前不是这样的感觉啊，确实。可是选出来以后，这真的是一面倒的感觉。甚或媒体上我知道有一个报道，一个很神秘的教派。
就拒绝科技，什么都拒绝，但他们是挺川普的。哎，确实，这个都在宾州啦。哦，就是说宾州这一次是最大的一个摇摆州嘛，不是说得宾州得天下嘛，而且宾州有19张选举人票嘛。那刚刚为什么讲拜登？因为拜登他就是在宾州，他是宾州的他出生的地方。很多人认为说你什么都摇摆州都可以输，你就是宾州不能输啊，因为你拜登是在这里出生的。可是看起来，好，不要说这个宾州输，他连那个不是有一个章鱼，不是宾州有一个叫章鱼郡的地方吗？有一个叫伊利郡的地方吗？哎，结果这是伊利郡，还真的又是章鱼哥了。他这个又是被那个川普给拿下了啦。好，那所以啦，那而且这个宾州还是这个川普的福地哦，不要忘记川普当时在这边造势的时候，就是那个那个枪，对啊。他插过他的，叫那个暗杀，这什么叫福地？没有大难不死必有后福啊，对不对？而且他快速的站起来，那一幕哇塞，帮这个杨明说的福地跟你不一样，对。福地，我懂的意思啦哈。那好，那个他是福将，好不好？就又印证了大难不死必有后福。他那个枪击就是在宾州差那么一点点，对，他就连选都没得选，对，所以他不但那个擦过耳朵，还站起来，哇，他当时那个照片啊，确实这个。fight， 哎，在很多人的心目中啊，这个川普就是强人。好，那回过头来，刚刚讲到说这个，其实有一个还蛮有趣的新闻啊，就宾州原来有个最神秘的族群哦，好，它叫做这个艾美许 Amish， 好，这个族群为什么这么特别？事实上，它是这个从18世纪它本来是在德国瑞士的一个德语区啊，后来因为宗教迫害，所以就一群人就跑到美国来，然后在这边至少待了200年以上啊，哈。那他为什么？因为这群人啊，他就是拒绝科技，好，你看，包括投票哦，他们还是坐马车哦，这不是观光马车哦，他们是真的，他们的生活方式就是这样，他们就是拒绝所有的科技，然后也拒绝什么电子啊什么的，通通都不要来，他们就是到目前为止都还用非常非常传统的方式帮他们耕作啦，但他们有一个非常厉害的这个武器啦哈，就是他们很会做那个手工的家具，他们手工的家具做起来很品质优良，所以都可以卖得高价，所以他们就说自成一群，而且他们我觉得很厉害的是说这一群这个艾美许人啊，他们拒绝缴税，他们可以不缴税，可是他同时他也不领你美国的社会福利，他们就是这边宾州啊最神秘的一个族群，他就是自成一群。他用火把吗？火把蜡烛吗？有可能哦。我听实说总要用到电呐，用到电。然后你如果用了电，你告诉我你不交税。哎，有说他们是这个就拒绝电力，有一说啦，有一说啦。对，但是他们也不领，不用交，他们也不领美国的社会福利啊。对啊。好，那回过头来啊，那这群人为什么？他们应该是有得到消息啊，因为至少那个投票还是要给他们。他们就一群人真的坐马车就排队去投川普。好，因为他们北宋什么？因为现在这个美国政府啊，他们用那个美国食物药物管理局的一个规范，说因为他们这些人还是用传统，他们给小孩喝那个生牛乳所以美国政府就上门了，就说这没赛某违心小孩子会拉肚子不行，会有很多细菌所以他们就还给他取缔罚钱，所以这群人就太不爽了，因为他们就赞同，就说你要减少政府的干预，刚好跟这个川普有某种程度他就说我们减少政府的干预，他说光是这一点我就支持川普，所以总而言之，这些人也是因为在宾州啦，所以宾州胜选还是有多多少少一点少少的关键OK， 川普当选，全球各个国家来讲都在应对所有相关的一些情形，然后包括未来不管在全球会不会再出现贸易战啦，全球甚或在军事上面会有什么一些状况，大家都在关心这些。不过，到底赖清德总统有没有打电话给川普？这是外国媒体的报道。然后我们今天外交部还要出来，包括我看是林佳龙部长吧，然后在媒体上面，然后有委员问，他还告诉你说没有这样一些计划，而且第一时间我们的驻美代表就已经表达了我们这政府的恭贺或者什么，所所以这一段为什么这一段会被凸显出来？因为蔡总统当时有打嘛，而且还打通了，对不对？所以这一段就会被大家拿来讨论，压力很大啊。不过我看今天那个外交部长林佳龙，他已经有讲，就是说这次没有这样的规划哦，好，但是就是说这个。该有的这个外交相关的，包括祝贺啦，哈，那最重要的是就是说，我们台美之间的任何沟通管道都非常的畅通。那我也跟大家保证，就是说，台美之间这次美国虽然大选这个改朝换代，可是对台湾来讲，台美之间的这个关系是稳固的。我们会不会要多交保护费？这个是所有在讨论这个的时候，我认为他打去说，保护费交。我认为川普这个是一个提醒啊，那我们也认为这是一个善意的提醒，就是说。你要重视自己的这个自我防卫的能力，我认为是
比较朝这样的来解读，倒不是说，真的你要给我多少保护费这样的概念，就是说，这个，可是这也和我们常讲，就是说，人必自助而后天助之啊，就是大概是这个观念，所以我认为这个基本的架构也不会有任何的改变。那台美之间的管道也畅通，有没有那通电话？坦白讲，我觉得不是最重要的。那我认为就是说，未来的整个大架构，大家是可以放心啊。那反而我觉得现在反而是希望就是说，这个我们国内啊，变数是在国内啦。总预算听说下午这个在行政院那边有一个协调，有一个3亿。那我们在这边也真的非常感谢，也非常拜托，就是说礼拜五能够顺利让他复委。好，我觉得这个变数比美国大选的变数要来得大。我们希望让国内的内政可以顺利的这样的一个平顺的走。那我认为美国大选对台湾造成的冲击其实不大，而且我觉得台美之间的这个关系是坚若磐石，这个是美国官方不断再三的去强调。那我也认为目前的状况就是这样。我们希望让国内的内政可以顺利的这样的一个平顺的走。那我认为美国大选对台湾造成的冲击其实不大，而且我觉得台美之间的这个关系是坚若磐石，这个是美国官方不断再三的去强调。那我也认为目前的状况就是这样。我觉得川普上来，我们还会一样坚若磐石。我们的军费会不会真的要涨到10%？对，这个是我觉得是在野党一直以来最担心的。所以说刚刚博文副秘说他觉得那通电话不重要，我认为还蛮重要的。真的吗？因为很简单，就打去说我不要多交。对，第一个，如果可以打通这通电话，表示什么？表示赖清德总统确实遵循了小英的路线嘛，也得到美国一定的一个认可嘛，所以这通电话可以继续畅通无阻。所以少了这通电话，会让我们觉得，就像刚刚小哥讲，会不会？因为他也提了很多，不管是台积电说他们偷了他们的晶片，然后或者说要这个叫我们交保护费等等，或许只是像博文副秘书说，用字遣词而已啦。我也相信，但是呢，我想站在国人立场，不管是对美的关系如何，但是呢，我们还是会认为说，台湾或是中华民国在这个不管是未来可能中美之间的一个贸易大战也好，或者说他们之间的这个态势越来越紧张，那台湾夹在这个中间，到底会不会变成人家的一个棋子，或者变成人家一个用来这个利用的一个角色哦？所以如何在这个美中台这个三角中间呢，我们获得一定的利基啊？所以我们还是觉得说，当然呢，我想川普就再次进入了白宫，那当然我说的很多人也很担心，全球都在因应。那当然一样，台湾也要因应，不管是到底要不要再跟他买飞机、买武器缴保护费等等，都是我们未来要知道的一个状况，所以也必须让国人很了解。当然，刚刚博文副也提到，没放心，台美的这个问题，这之间一定一样继续的坚若磐石哦。那当然一样，那在国际之间呢，那跟中国大陆之间呢，到底是不是会有其他的一个变化？台美之间没有变化，并不代表国际之间不会有变化，并不代表跟大陆之间会没有变化。所以我觉得这还是赖总统未来的主要的一个课题。我好像因为大家会关心为什么刚才一山一开始讲那个玩笑话吧，大家选的是一个不笨的坏蛋，因为有很多人形容川普就是个坏小孩，就他要做什么东西，你根本不知道他下一步要做什么，或他未来打算要干什么。所以好，我们会担心第一个，你对军事方面的熟稔。我们的军费，我们包括买的武器这些，我们会在乎的是我们的自我防备能力。你未来的军费要我们买的这些东西到底会怎么样？我们以前被当潘娜买贵的那一次那些东西，未来还会再出现这些？好，他说的保护费到底是怎么样？但是我们的担心，我相信责任是可以更担心吧？对，俄乌战争现在最大的变数应该是川普吧？对，这个当然了哈，这个泽伦斯基有祝贺了。当然要注意了，刮目相看的胜利了。反而是克里姆林宫说，我们对他们要观察，然后我们观察你，听其言，观其行。之前都是你们的美国在弄我。好，当然川普讲话颠三倒四，经常改来改去，一下说我当选之后第2天就会停战了，要么就全部割让领土，不然就俄罗斯人滚回去，原来都是随便他怎么讲。所以川普到底会做什么，实际上会牵连到他最后的国务卿到底是谁。这件事情是最简单，因为国务卿负责外交嘛，国务卿找谁，他的路线就是照这样铺。为什么？川普真正重点一定是国内经济，他因为这个议题上呢，他不可能因为就是突然上来，我突然变得国际型国内不管，不可能。川普一定回头去弄他国际经济问题，所以美股才会涨嘛，所以
在这样的格局之下，一切都牵引回美国基金。那当然，他对于乌克兰很明显的就是像过去拜登那样大傻逼一定不会有了。他之前就有批评过责任事迹，你根本最佳推销员，只要你来我就要付600亿美金呢，开什么玩笑？那之后这笔钱没有，乌克兰会比较辛苦。那你会说欧洲能承担责任吗？就在美国投票的同一天，德国倒戈了。德国的原来的联合内阁真的走不下去，因为里面的关于要加税减税崩解了，他们明年3月一样会顺时3月会重新大选，所以欧洲也是会有变数，在欧洲也不见得独立可以顶得起来的状况下，川普真的能够自己转回亚洲吗？所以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当然了，台湾必须尽速先恢复稳定吧，至少立院开始审预算嘛，让这个美国人觉得说，你们这边应该不会最后付不出钱吧？像这样子的状况，美国人的疑虑要先打消。你自己本身，你自己的国，你不要管我的国会，你把你的国会的问题先解决了，确定钱付了出来，才会有后续的。因为川普毕竟是明年上后年他的政策才会真正推行出来，所以一切都还没有那么快。乌克兰是一个指标，川普能不能好好的处理这个，那也是考验他这个再次上台之后他的这个政权是跟第一任一样的风格，还是会有全新的变化？然后有些人讲说，好，第一个，因为川普也曾经讲过，只要他上台，北京不敢打台湾，他也讲过这些事。可是过程当中，也有人说，因为对习近平来讲最头痛的，反而应该是习近平。为什么？因为川普上任以后，是从他第一任开始。中美之间从贸易战、关税战、科技战，什么战全部都来过了，所以未来来讲的话，对我们来说，我们真的是应该要比较没有这么担心吗？其实我觉得中国大陆确实对这个川普的当选是戒慎恐惧啊。什么叫戒慎恐惧呢？有人是比用习近平跟川普电荷的速度来比较。上一次2020年拜登当选这个他是11月3号大选嘛，那当然中间可能拖几天但是呢，这个习近平11月25号才打电话给拜登，拖这么久，3个礼拜那这一次第二天就这个中国的官媒就说了，我们的习近平主席已经表达过，已经打电话了。OK， 你看这个这个速度跟2016年川普第一次当选是差不多的。也就表示现在中国大陆对美国的这个态度呢，跟4年前有一点不一样那但是因为川普是启动美中贸易战，尤其在这次竞选过程里面，他不断的说中国东西是不是？关税对，关税加60%、2000%，他讲到2000%，哇！那当然这是你告诉我这你怎么能想象？这就是川普的风格嘛，对吧？那所以中国大陆里面学者其实是对这个部分是非常的谨慎的他们是提醒说政府要因应一下，因为如果这个关税的壁垒不断叠高的话，对中国大陆的出口绝对造成一定的冲击，而提振内需的政策必须要准备好，先备好。那当然，有人就说了，那中国大陆这个关税提高，那亚洲其他国家就受利啊。但是经济学人他引用一个牛津经济研究院的学者的一个报告里面他们就讲说，不一定为什么？因为亚洲各国出口到美国，美国就是亚洲各国的出口的主要市场。所以当这个关税普遍的加高的时候，其实各国都会受到冲击。OK， 那但是那个是叫做出口的数字，但是有可能是中国大陆的制造业往外移到周边的国家，那对这个国家可能就会造成帮助。但是还有一个最根本的矛盾，就是当这些所谓的关税加高，川普要不要解决通膨问题？当然，关税加高。进口的这些不管是什么原物料什么，通通都要调涨的时候，什么玩具啊什么，通通变贵了，老百姓通膨不会解决啊。所以川普他上任还有很多课题需要面对。因为这次的选战过程当中，你可以发现很多的议题，包括通膨的议题，也是这次在里面大家主打的一个。所以对于贺锦丽，对于当初拜登政府一路过来的话，当然民众会有一些的怨言。那最后选举结果，反正不管你在选举过程当中，大家觉得是怎么样的纠缠，但是选举结果很快出来，川普当选了。OK， 那接下来呢？接下来尤其面对在台湾在两岸之间的关系，未来会怎么样？我们大家观察了一个重点，国际社会又会出现什么状况呢？我们大家拭目以待。非常谢谢现场所有来宾，也非常谢谢观众朋友的收看，最后面对面，我们明天见，拜拜。